份的快乐一定是香辣烤鱼给我的。把龙虾尾浸到烤鱼汤里面，这不就是夏天的双倍快乐吗？今天的市场没有卖草鱼的，所以我买了一条大的黄花鱼。从背部把鱼一分为二，肚子不要切断。收拾干净之后，擦干水分，打上花刀，加入葱、姜、料酒、盐和白胡椒粉，用手把它们均匀的抹开。鱼的两面都要涂上，然后腌10到15分钟。配菜都是家里面有什么就放什么，粉条和木耳要提前用水泡好，开水中撒入一些盐，再把准备好的配菜倒进去，焯熟之后捞出，放到盘中备用。腌好的鱼肉抖掉葱姜，用厨房用纸吸干表面的水分，撒上一些干淀粉，用手拍匀，这样煎出来的鱼皮才会更脆。抖掉多余的淀粉，再把鱼放到热油中，切记哈，一定要煎至一面完全定型之后再翻另一面，这样鱼肉才不会粘到锅上。鱼肉煎好就直接放在配菜上。烤鱼有藤椒、蒜香和香辣味的可以选择，正好多多上学不在家，我就来一个香辣味的。刚刚煎鱼剩的油中加入葱姜蒜、洋葱和芹菜，开大火把它们的香味炒出来，再下入一整包的烤鱼料。炒的时候烤鱼料的香味就直往肚子里面钻。再放入一听啤酒或者是适量的开水，把汤汁烧开就可以倒进盆中啦。吃鱼哪能没有香菜呢？来上一大根鲜辣椒、干红辣椒、大蒜放到热油中，然后再泼在鱼上。把煮好的龙虾尾泡进烤鱼的汤汁里面，烤鱼又香又辣，再加上鲜美的小龙虾，这不就是妥妥的双倍快乐吗？